可以感受到现在的风可以说是非常的大，雨也持续的不断在落下来。头发吹到盖住半张脸，就知道风有多强，巨浪也跟着来。白色巨浪一波比一波还要更高，目测大约具有高达3米。基隆外木山风雨交加，天空乌云密布，海巡出动为安。一旁工地边坡也盖上帆布，以防土石滑落。记者目前位于基隆的潮境公园，可以感受到现场的风真的是非常的大，大到记者银眼都快要飞出来。短短10秒钟，强大的风势就让记者踉跄2、3次。基隆潮境公园强阵风来到10级，但是还是有民众玻璃架、雨衣、安全帽全副武装来观浪。是还好啊，没有以前那么大。以前就像赫伯，它台风都会打上来那个浪花都会打上来岸上。大浪打上岸，目测直冲5米高。至于观光客最爱的打卡景点正滨渔港、彩色街屋，直接闹空城。对啊，现在这附近的店家都不开了啊，因为台风的关系啊，候车亭啊。以前都很多人在拍照啊，今天都没有人啊，就是渔船就把绳子都绑好啊，路上没有什么人啊。凯米逐渐逼近，基隆风雨增强，全岛防台持续戒备。寰宇新闻综合报道。请订阅、按赞、分享寰宇新闻 YouTube 频道，并开启小铃铛，及时掌握全球时事与最新趋势。